中国与印度边境战争的根本原因是什么？印度总统尼赫鲁为何要与中国开战？这场战争对两国有何影响？去年的615中印加勒万河谷边境冲突，相信大家依旧印象深刻。2020年6月15号，在中印边境加勒万河谷地区，印度军队打破双方军长级会晤达成的共识，违背承诺，在加勒万河谷现地局势已经缓和的情况下，再次跨越实控线非法活动，蓄意发动挑衅攻击，甚至暴力攻击中方前往现地交涉的官兵，进而引发激烈肢体冲突，造成人员死亡。中方3人死亡，印方20人死亡，可以说事态发展十分严重。中国外交部多次在公开场合表示，印军的这一冒险行径严重违背了两国有关边境问题达成的协议，严重违反了国际关系基本准则。中印双方对此事件进行了连续4轮的会谈。在事件的2天后，中国国务院兼外长王毅同印度外长苏杰生通电话，最终双方同意公正处理加勒万河谷冲突引发的严重事态。中印两国的关系一直伴随着冲突与争端。值得一提的是，印度还是中国第一个建交的非社会主义国家。中印关系70年来，因为历史情节、地缘竞争以及大国博弈等原因，一直风风雨雨。两国在大国崛起的征程中，都会不自觉地顺着国强必须始于周边的经略思路，其结果就导致了地区秩序之争逐渐上升为两国当下甚至今后的主要矛盾。而在历史上，中印双方还非小打小闹地进行了一场大战，那就是中印边境战争。这场历时1个月的边境战争是一场规模和时间都有限的边境作战。中国主席毛泽东称，中印边界战争是一场政治军事仗，并还称想了10天10夜都想不通为什么印度要打我们。那么中印边境战争到底是因何而起？这对两国又产生了什么影响？主要还是领地的纠纷。1911年，中国辛亥革命爆发，引发驻藏清军哗变，西藏噶夏政府宣布独立。随后，英属印度，也就是英国在印度建立的殖民统治区域，与西藏噶夏和中华民国北洋政府进行了3方会谈。西藏噶夏与英属印度擅自签订了《希姆拉条约》，条约内容划定了麦克马洪线，将面积达9万多平方公里的藏南地区划归到英属印度。但是，一直以来，中华民国政府都拒绝承认此条约的合法性。在印度独立以后，认为无论中国承认与否，当时签订的条约已经具有合法性。而麦克马洪线也是法定边界，可以说这是一个历史遗留问题了。双方一直在对此交换意见，希望达成一致，但也一直没有过激行为出现。但问题一直得不到解决，中国决定采取措施。1951年，中国通过军事行动和谈判入驻西藏。而印度驻华使馆却在照会中大放厥词，说中国军队之入侵西藏，不得不认为是可悲的。印方说话可谓是不留余地，直接认定中国的行为是侵略。当时的中国还处在朝鲜战争的局势中，脱不开身。印度便趁此机会派兵占领了西藏噶夏政府的管辖区域，大战即将一触即发。中国国务院总理周恩来访问印度，同尼赫鲁总统会谈，希望能就边境问题提出谈判解决，但并未得到印度的接受。而当时的国际局势之下，中苏开始交恶，中美关系也因为朝鲜战争的原因处于僵局。相反，印度不结盟运动在国际上大张旗鼓，印度的国际地位只在美苏之下，并且与美苏的关系都处得不错，所以印度对中国的态度也是十分的嚣张，认为中国是软柿子，不值一提。就在1962年，美苏两国陷入古巴导弹危机，无暇去关注地缘级别的冲突。印度在不接受谈判后，印度总统尼赫鲁宣布进入紧急状态，并在东线的藏南及达旺地区大力增援士兵。中印边境危机也就在此背景下全面展开。这一操作在当时都被称之为魔幻。印度当局总统尼赫鲁被印度人民骂了个遍。从当时的国际局势来看，冷战期间以美苏的冲突为主，中印都属于第3方势力。尽管印度看起来与美国和苏联关系都不错，但这是明面上的，国家之间哪有真正的关系好，主要还是利益关系。印度此时的处境跟中国比没好多少，属于都是在2个超级大国的挤压下寻找呼吸机会的存在。按理说，中印两国应该是合作的友好关系，
再不济也是个和平相处，边境问题是要解决，中国好好的商量谈判，尼赫鲁直接趁着美苏2个大哥没空，招呼都不打一声就宣布要开战，抱着一副视死如归的架势。世界各国大眼瞪小眼，这是闹哪一出？也难怪中国国家主席毛泽东发出感叹，想不明白为什么印度要打中国，可能尼赫鲁自己都没想明白。要说当时的中印关系也还算不错的，除了在边境问题上存在纠纷需要解决以外，也没有别的矛盾冲突。况且这也是历史遗留问题，这么多年都没解决。在中国总理周恩来提出和平共处5项原则，提出中印2国互相尊重领土主权，互不侵犯，互不干涉内政，平等互惠，和平共处的时候，尼赫鲁还是拍着巴掌叫好，带头表示支持，并且在当时国际上的不结盟运动中，中国甚至是追随着印度的想法，支持独立自主和非集团宗旨和原则的。可以说中印2国也是站在同一战线的战友了。这个时候尼赫鲁说要跟中国打仗，思维也太跳跃了。但我们分析分析尼赫鲁这个人，可能就有所眉目了。作为印度独立后的第1任总统，也是印度在位时间最长的总统，在国际政治舞台上十分活跃，可以称得上是国际政治明星，甚至自诩印度是除美苏以外的世界第3。他为印度的独立还是贡献出了很多的，并且其政治眼光也是比较高的，只能说在中印问题上他看走了眼。尼赫鲁认为那个时候与中国开战是一次非常好的机会，一方面当时中国国内经济受挫，而在国际大环境中中国也是处于被孤立的状态，这么一对比，印度与中国开战并没有什么很大问题。并且站在尼赫鲁的角度来看，因为边境问题对中国开战也是一种政治正确，反正美苏2国也不待见中国，这一仗赢了，对自己与印度在国际上的地位提升都有好处，还能解决领土的历史遗留问题，可谓是一石三鸟了。同时，刚独立的印度从根本上还是一个帝国主义国家，继承了大量英国的政治遗产，英国的帝国主义梦想和南亚霸权战略，就如同思想钢印一般绑在印度的脑门上。从这2点来看，尼赫鲁的操作也就不魔幻了。印度是想在国际局势不明朗的时候浑水摸鱼，为自己的国际地位建立优势。但很可惜的是，印度选错了对手，这一仗以中国胜利为落幕，中国成功地保卫了国家领土主权，而印度因为战败开始了全面改革，也重新正视了中国实力，但开弓没有回头箭。这场战争让印度在国际上的地位骤降，同时也面临着未来中国发展壮大的压力，可以说是一手好牌打得稀烂。直到今天，中印边境的一系列冲突，可以说都是1962年中印战争的一种延续。只不过印度人已经不敢真的开战，因为此时中印差距可不是1962年能比的。